曹鹤阳是小四，这是我俩徒弟，后台最文明的演员。瞧出来的这，哎，一个传统的节目，这种节目它本身就是良莠不齐，哦，其中呢有传统文化的精华，可能也有些的东西呢稍微的尺度宽了一点，是，所以我们一直在做这方面的工作，哦，把糟粕的东西去掉，换上龌龊的东西，哎，那就没好地方了。啊，好与坏呢，孩子们还都年轻，慢说他们，像我们两个人还都是小学生，都在学习，就是不到学艺不高，是给我们一个学习进步的过程，没错，是不是？其实我在学艺的过程当中，应该感谢于谦老师对我的帮助。您又客气了，我们哥俩到今年合作12年了，对，还真是，这不容易，我得感谢谦哥，您客气。想当年人家也是主流的相声演员，哈，从两个过去，也很忙。这里慰问，那里下地名，到处去演出。是，回来之后也是大把大把的数钱。哦，这一春节，哎呀，400块钱啊！我至于这么数吗？那都是零的。其实人家家里边不缺钱。哦，于老师说相声纯粹是因为个人爱好，喜欢。家里有钱，我上家去，是吧？但有一间房子放钱的，换那么破啊！吓我一跳。进来看看，说一瞧，呼，全是钱，从地上码到这儿，哎，都这么厚一袋，整的新的票子。一袋一屋都是，全满了。每一张钱上边都印着玉皇大帝。冥币呀，我都傻了，这得烧到什么时候？哎，那也就是烧着玩用的。那真好，经过合作发现谦哥是一个好人。老话说得好，金无足赤，人无完人。但是您算是一个完人。哎，还完人，一个快完了的人。我还要死，完美的人。哦，完美，完美的人啊，这人没有任何的缺点。哎，他是一个君子，他很善良，他不说谎，不害人，不骗人。你他从来没有做过对不起别人。那当然了，您这是什么意思？我来个避雷针。干嘛夸我来个避雷针？说谎话是要遭雷劈的。我他是一个君子。哎，行了，别说了，是好人。行了，别说了。我算知道你是怎么死的。什么话呢？啊，说相声就是理儿不歪，笑不来。哎，是什么叫艺德啊？艺德体会在台上。哦，要对得起现场的观众。没错，对得起您每一张票钱。哎，好比说您花了500块钱一张票啊，这500块钱在家里乐不出来啊，您又说一遍。您这什么意思？这是我怕他们忘了。不至于的。所以说一定要让各位高高兴兴快快乐乐。对，那么有人说了，我不喜欢听相声。哦，怎么了？可以，可以允许。人各有志，不可强求。是啊，说指望一个人或者一个艺术形式被全世界所有人都喜欢，这是不可能的。真是这样，你花1亿拍这个，我就不爱看，你能把我怎么着了？不，你就不看了。实话实说嘛。每个人有不一样的欣赏角度。是，那有人喜欢人家听交响乐，搞高雅音乐，那洗得干干净净的，穿上小西服，把脖子后都剃干净了。我到那一听，哦，什么模样？这是真好啊！这个味儿啊，听一晚上也不让鼓掌，也不让动啊，也不让叫好，是吧？说相声你喊咦，这行。交响音乐你跟那咦啊，别保安找事儿可是不是啊？哎，就请出去啊，揪着脖子轰出去了就。有人喜欢看京剧，哦，国粹，国粹啊，唱功夫做的啊。是，有人喜欢看二人转，哦，说唱伴舞剧也好，草根文化。嗯，还有的人喜欢看电影儿，哦哦，大片儿。于老师就是新来的片子准得看啊，肯定欣赏一下。而且盗版盘不看啊，就看正版啊，到电影院去。第一，支持正版。对，第二，效果不一样。哎，声像啊，准是头一轮啊啊，不管什么大片儿，头一轮于老师买票看，先看啊。之前也不是什么时候忘了，还诚心的上香港去看的电影，说咱们这没有。看我爸。
你也真行，你瞧瞧我就得了。我去，没听说，我上香港干什么？就咱不懂这，因为我不好这啊。你看我听个戏，听听大鼓，看个曲艺，看个书就得了。好，还有人喜欢看电视。电视，打着电视，啊，瞧瞧综艺节目，哦，非常了得。您的节目，郭德纲的节目，对，哎，没意思，不看，好，换个看，有，今夜有戏，还是没意思，没意思，没事，再换一个，有话好好说，哎，没意思，没意思，哦，看看电影频道，这可以，三笑才子佳人，您把电视台高了，这。说说个热闹，我那个戏有什么看的？不是，对吧？郭德纲拍的都是烂片儿，是演的唐伯虎，这哪像唐伯虎啊？不像吗？不过于老师演的华夫人倒是本色。所以说，人各有志，是不可强求。对啊，各个地方有各个地方不一样的地方形式的曲艺或者戏剧。哎，这可不少。到了唐山呐、啊，到了天津呐、啊，听评剧的居多。对啊，天津还有地方的曲种，天津石调是啊。到了唐山乐亭地区，乐亭大鼓好听。到东北听二人转是啊。山西听晋剧，哎，广东听广东粤剧，哦，上海听沪剧，哎啊。到山西听晋剧，每个地方都有自己乡土气息非常浓郁的艺术形式，地方特色啊。那么到了河南地区，有一种曲艺形式是脍炙人口，什么呀？河南坠子。哎，这个在河南火极了。哎呦，那是红遍了河南呐！啊，很简单，是吗？一个唱的，一个乐队。哦，乐队得拿这胡琴呐、啊啊，叫坠胡。哎，给坠子伴奏。哎，一拉这弦儿，啊、就这味儿，你听着这么亲切。演员有男有女。哦，当年北京城也曾经有过坠子演员，是，但是现在曲艺整体的没落，所以咱们这儿见的少了。哦，唱的也少了。河南当地有，尤其是往前倒，倒数几十年去，那个名家辈出，好角多。说这么一个人，您可能有过耳闻，您说一说，河南地区的坠子皇后叫。乔清秀，哎呦，这可是大家，有个外号叫“盖河南”，盖河南，听人家这名啊，盖河南，嗯啊，把河南唱坠子的全盖了，多好！以后给您起一个外号，我叫什么？盖北京及周边各县。哎，哎呀，我这没往市中心来过，真的。这是我们相声界的交线天王，来、哎，这好，净六环以外的我。挺好啊，就说明您的艺术乡土气息浓郁。哎，这难得吗？哎，很可惜呀、啊。乔清秀，你是没赶上。你赶上？废话，你都没赶上，我哪儿赶上？我说的呢，这虽然说我比你大几岁，但是这些个我哎不对，碰到。先等一会儿，怎么会？你比我大几岁？你今年多大？我四十三。哎，你想好了？我有什么可想好了的？43岁，我38岁。对呀、啊，快到我生日了啊！快到生日，我1月18号的生日啊！哎呀，我也不知道你们带没带礼物啊！哎，但是记住了，千万别买礼物，千千万万不要买礼物，是啊，因为你不知道我喜欢什么啊！待会儿你走的时候，每个座上都留点钱就好了啊！我还是去捡，累死我也认了啊！哎呀，说到哪儿忘了？关注啊！我们重来啊！于老师是一个哪儿来？没听说过啊，没听说过。咱们说的盖河南，对，乔清秀唱的真好啊，表情生动，而且在当年倒退好几十年哦，他就把好多地方的方言转换成了接近普通话的语调，很有特色，让更多的人能接受。哦，之前只在这儿，嘿，这说起几十年前，你现在听他老唱片，你觉得哟，感觉出来好多就是。普通话唱的吧，哦，值钱值在这儿，而且声情并茂，就那么好，唱个悲惨的段子，那全剧场人都跟着掉眼泪，他都能哭了，真好，真好，我听过唱片，我都觉得有好角儿，哎，啊，邓，今儿咱们封箱高兴热闹，您这么来了，学学这，好、啊，我谢谢各位，术业有专攻啊，我
我这个这方面下功夫下的不足。您客气了，都知道您能唱，尤其是地方戏曲曲艺，咱们您就学下来了，大伙儿爱听不爱听啊？好，学不用多，学一段。谢谢各位台啊，您各位真是太捧我了啊！又这么支持我学坠子，又给我留钱买礼物，谁呀、啊？甭提那礼物的事儿去，我就交给他们。您先上上哪有那么不会交朋友的人？哎，就您会交啊，因为我们年轻、嗯，也没见过这位老师，哦，只是听过唱片。是，另外河南坠子离着北京这边远一些。嗯，如果说人家是一座高山的话，您我只多学人家上面一粒沙子。您太客气，就您感觉一下人家的气氛，嗯，把握整场太高了，是吧？我这根本一点都不像。那您是怎么导演那个烫头穿着旗袍那个？啊，就是。反正是那么个意思啊！你看，还真是认真是女演员，不是男演员。哦，这分清啊！当年老年间评价女演员，说叫色艺双绝，是艺术也好，长得呢也漂亮啊。这个举大腕儿，这个不像，因为人家那个是这个旗袍，旗袍呢就是比大腕儿就短一些，就做给成样子啊。嗯，很像了。是那个意思。明白吗？您这是干嘛？旗袍里边都得露着大腿。但是人家大腿上怎么没有腿毛？捞鱼去了是吧？各位见笑了，这是你们出着汗人要看的。谁敢走啊？哎，要了命了，后悔也来不及了。这没带着丝袜，行了，就这样，挺好了，挺好了，挺好了。嗯，我们底线也就到了。我，您放心，我比您还不好意思。好吧，好吧，还行啊。还行啊，我就没你白。行行行了，这白不白的怪事。凑合瞧吧，这个意思啊。过去的剧场是这样，都是小茶园。哦，茶馆没有主持人，下面听什么演什么，没有。那怎么算开始？他舞台上过去有一个电铃。哦，这个乐队老师一跟着坐着，坐一场。哦，可能四五个演员都是他一个人伴奏。是，所以这儿有电铃，他一摁。演员就上场了，哦，这么一个，您就手里摁下电铃，那我摁电铃就算开始就可以，我就上场，我就到咱们就在这儿就好，我就上场，上场开始学对子皇后啊，哎，你瞧皇后这德行，来吧，你这样鼓励以后我会骄傲，听得出好赖话来，快来，你们确定是要听是吧？听，这大过年的你们怎么想的呢？那咱们瞧瞧吧。这是那坠子的板儿啊，大年初一头一天，过了初二是初三，初一十五半个月，腊月三十正一年，就唱诗。今天来了不少人来捧我们这儿唱坠子，是刚才那唱是坠子，嗯，这一唱也是坠子，下一唱还是坠子。今天全是坠子，全是不就完了？唱不好，唱不好的各位是朵朵的鸳鸯，经史不到，学艺不高，我们也是非常的年轻。老少爷们，你们朵朵，我朵朵的帮忙啊！唱哪一段呢？唱段三堂会审，一堂春寒。在弦子拉起来，咱要唱这回三堂会审，玉堂春。这个开始唱吧，就说唱，声情并茂啊！哦哦，从上到下，所有的劲儿全使出来。好，你看。
千万别忘了，现在这是旗袍。习惯不要赖着啊！散汤会身，雨汤蠢。您唱。我本是北京城青楼女子，街角巷王三公子，他是南京城里的人啊。老王大包儿，他多没心狠，我的大人啊，把我那三哥哥赶出了院门啊！噔噔噔噔噔噔啊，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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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的噔，我命老妈把东西买呀，回来他就说。汤春闻听我那三哥他就表了房，一个隆咚，一个隆咚咚，小奴啊，一个隆咚，一个隆咚，我那凉水盆盆盆你那弦儿跟着哭什么呀？说实在的啊，唱这个最难，是啊，声情并茂啊，包括动作啊，您注意，千万注意这个啊。这入赘的真属于是文赘、啊、这也跟文赘悲悲切切唱故事啊。哦，我可以先放下、啊、早就不应该邀人了啊。你们没有我就看了邀什么可看的，我这种演员就是色艺双绝、哎、您这就算丑不多银。哎哎，对对，这入赘的叫文赘的。哦，还有一入赘的叫武赘。听这名武坠啊，文武对打，哦，还打，很少在咱们这边演出。嗯，现在有在利比亚那边。没听说，利比亚听对了，塞尔维亚那不有。哦啊，那个很热闹，是吗？场都是五段的。嚯、哦，三列国东西汉啊，什么瓦楞山？哦啊，金刀铁马，刚刚一开打，啊、那个坠子热闹之极，可看性很强。哎，这么着吧，嗯、您再给我学一学这个。这是一样。武坠子呢也是有男演员有女演员，也分。我来学一个这个女演员啊，这样咱就别学男演员女演员，咱就学这坠子腔。现在觉得艺术表现方面要这个跟你唱省事儿，光靠托这个我一个人唱不了，一个人看的，哎，一个人来表演，因为这武坠子呢，我这边唱，这边要拉弦儿的。哦，这需要弦儿，拉弦儿的乐队是一起表演。哦，我来这边，来到这边啊，那没关系。怎么了？我给你来这弦儿。哎呦，你是真的吗？可这当然可以啊！你把腿撩起来看，看一下。拉弦儿的看什么腿呀、啊？真行啊！可以啊！那您可受累了。那您客气。今天咱们哥俩合作表演一回武坠，展示一下失传的曲种，拉过您的风箱，咱们热闹热闹啊！好啊，好，那大伙请。您来这个伴奏的老师，哎，弦师拉这活的，对，需要坐在这里有一个凳子。好、啊，那我来吧，有吗？哎，我来吧，我来吧，我来吧。我来搬吧，我来吧，我来吧，我来吧，来呀，你来吧，说便宜话啊。
个五坠子爷的简单的化妆。好，我这袖子刚才不该弄下来啊。哎，化妆，化妆啊，因为这个抬手动脚，它会方便一点。好啊，就这个轻易都不爱演，我这弦儿，哎，就来就行。好，这就是弦儿。好了，好吧，嗯。哎，我就来这个啊。啊，你看谁？真客气啊！我这个扣儿，简化给我翻一下啊，方便点。才翻领子，受不了，捂坠子是吧？捂坠子就翻领子啊！你给家打一电话。你要干嘛呀？不是，你在这儿演奏捂坠子，不知你家里放心不放心？我这有什么危险吗？没有什么危险，没有啊。然后或者你发个微博也行啊，有点什么事儿不好，随手拍解救你。我瞧我今儿要悬呢，非常简单啊，怎么还蒙头啊？啊，当然了，无坠子嘛，是吧？啊，这全是特点，太好了。嗯，你不改主意了是吧？都要看啊。谢谢大家啊，您这就是看出病的不怕病大。这个问一下，这舞台上就是还有没有铁棍子之类的？干嘛呀？一会儿他睡的那个板儿最好，有铁板的吗？那都是弹板啊。这不过瘾。我确实没带，这头也行。好了，我都准备好了啊。我没准备好呢。我拿电话去啊。你别来不及啊。那个我突然想起来了，你是应该准备一下，最起码要试一试思贤的高矮，也不知道那吊门怎么样。我吊门应该是够得着。你试一个过门，我听你啊。我试一个过门。好，过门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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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啊！哎，对对，这坠子就这个，但是这个低了，我这个吊门高。对，哦，对，也是。真是个好演员，一说就行啊！吊门再高一点点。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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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你这是在宫里上班吗？这叫什么话？都够您这调了。这差不多可以了，谁了？是吗？跟刚才一样啊。哦。你摁电铃，我上场。可以。您准备好了吗？那我准备好了。我可快乐，今天就算是我的生日。这么过瘾呢，这来有五十道啊！沾沾青天不可欺，斩鬼何等当阳朝？虽然不是好买卖，一人不欺，百人什么？此局提纲挈领，不惜献出本八条子贺为元，不惜你唱一回对子头，啊！拜仙子拉琴，我要唱一回对子书啊！我已经开始表演了，您这是表演了，我能唱上了。
岁数，不是卖票，哦，都是打零钱，要把钱嘛，哦，要把钱，要把钱输回来挣，咱就开输，这就上了，那还有什么事儿吗？来吧，浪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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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荡啊！要把那钱输又回来挣，大哥大，各位唱，人都不爱听，这不废话吗？我管拉你管唱，大伙儿管听，对呀、啊，我不拉你不唱，大伙儿呢，那就别听了，那就还是的呀。给他弄这么一绿帽子，这个那还不
好吗？问题我这表演的还没有那没法弄着呢，什么意思？我打不过啊啊！这个是差，大是不是？我来这，到底是相声世家的后代。你们家净凶器啊，孙子就是管你了，哎，快来，我就等不了你太过瘾了这个。不是，咱们俩非弄这两败俱伤，我跟你说，不是你都这样了，你要怎么活下去？你说的家里出了大事，还有些拉弦儿，咱俩这几个都不巧。好啊，以前不知道吗？啊，再说两句话，我爱跟于老师一块唱歌啊，这是个高人，你知道吗？高人，因为好过门，咱接着唱，大伙儿都怎么知道？哎，咱们接着听。好，等啊。将军阵前挡一挡啊，人似猛虎马赛蛟龙。